为了强化新进松南护管员伫拄着松南火灾时阵的救灾能力，林务局南投林管处配合最进步空勤总队等单位，实际演练伫林班地发生火灾时，松南护管人员透过直升机伫空中吊挂投入火场灭火，以及水地装卸等项目，场面是相当逼真。 在消防署特种搜救队的协助下，各林管处的新进松南护管员穿上必要安全装备，准备登上直升机来进行空中吊挂训练。当日的场地风势是相当大，协助训练的单位主管也一再向大家说明注意事项。一定要先把你的确保绳放在我们的飞机上的这个确保绳上面固定一下。然后今天我们做吊挂的时候，原则上因为 特殊他们比较有经验，他们会打门。我们今天不做打门的动作，就是各位，当我们机工长把吊挂头放到你身上来，勾接完成了以后，请你把它勾接好，我们帮你各位做检查，是不是都已经安全了 ？secure 的时候，完了以后，请各位就坐在地板上，慢慢移动到座舱的门口前。你就检查完之后，然后帮你追了。上来的时候，第一步就是把确保绳直接勾地板上的确保绳，而且推到第3个最里面，因为要轮杠嘛。 你不要一上来就直接挡在头这边哦，就直接到里面去。还有4张椅子啊，就往最里面的椅子坐。每年的秋冬季节，原来林班地所发生的松南火灾是真频繁，而且位置拢相当偏远，因此林务局超前应应，希望在有需要时阵，松南护管员透过训练，未来就当配合直升机吊挂，进行松南火灾拍火工作。每天 会操作的是让同仁先搭上直升机之后，然后再垂直降落，然后再一个让它攀升到直升机的一个吊挂的动作哈。那这次我们是针对新进人员的一个训练，那所以我们的年纪差不多是在30到40岁之间呐。那我们也是为了让这些新进的同仁有这个专业的技能。 在空勤总队以及特种搜救队的协助下，新进的松南护管人员登上30公尺的管道，进行上下吊挂训练工作，并且也了解这个单位配合重点，未来若面对灾情，就会当在上短时间内发挥上大的救灾功能。记者金山差不多。